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听微故事。今天给大家一个棺材铺的故事。夜幕降临，小镇上的人们都进入了安静的睡梦之中，只有那家陈旧的棺材铺中透出一股不寻常的气息。每到夜晚，这家棺材铺传出奇怪的声音，令人心悸。镇上的人们几乎都有所耳闻，但没有人敢正面面对这个令人毛骨悚然的谜团。只有勇敢而好奇的年轻人陈大胆决定一探究竟。他决心要揭开这家棺材铺的秘密。一个寒冷的夜晚，陈大胆悄悄地来到了棺材铺。他推开沉重的门，进入了黑暗的店内。昏黄的灯光仅仅照亮了不远处的一具陈旧棺木。就在这时，他听到了一阵低沉的呻吟声，仿佛有人在痛苦地哭泣。陈大胆心里一颤，他的好奇心战胜了恐惧。他决定走向声音的来源。他迈开步子，来到了一个小房间。房间里摆放着几具封闭的棺木，每一具棺木都发出拍打声，仿佛有人力量无限地挣扎着想要逃脱。陈大胆瞪大了眼睛，他想要离开这个可怕的地方。但就在这时，房间的门被突然关上了。陈大胆被困在了这个恐怖的空间里。恐怖的声音越来越大，求救！求救！一阵阴冷的嗓音传入陈大胆的耳朵，他的身体颤抖着。他明白他遇到了鬼魂，这些可怜的灵魂在棺材里无法解脱。陈大胆的心乱如麻，他急切地寻找逃生的方法。突然，他发现地板上有一块破损的木板，他拼命地撬开它，揭开了地下的秘密。一个地下通道映入眼帘，陈大胆毫不犹豫地跳入其中。他决心寻找一个安全的出口，将这些可怜的灵魂解脱。他穿过黑暗的通道，不知过了多久，终于看到一丝光亮。他冲出通道，发现自己来到了一个废弃的祠堂。突然，面前出现了一个淡淡的光团，光团变得越来越明亮，最终化为一个温和的面容。那是他的祖父。祖父告诉陈大胆，这家棺材铺原本是一个邪恶的巫师所建，他用棺材和邪术来迷惑人们的灵魂。祖父将自己的力量和智慧传给了陈大胆，让他走出这个阴影，拯救被困的灵魂。陈大胆回到棺材铺，突然间集中的力量解放了每一个困在棺材里的灵魂，他们获得重生的机会，得以离开这个世界，去寻找属于他们的归宿。陈大胆赢得了这场鬼魂之战，他用智慧和勇气救赎了这些可怜的灵魂。从那天起，棺材铺再没有传出任何恐怖的声音，而陈大胆成为了小镇上的英雄。他的勇敢行为被人们永远铭记。